三月初，市面上已经开始出现新茶了。在江苏多地，由于前期的气温偏高，今年的茶叶开采时间呢，比往年提前了10天左右。在镇江句容茅山茶厂，20多名采茶工身挎茶篓，熟练地将嫩绿的新芽采摘下来。由于春节之后气温较高，茶叶发芽比较早，前期冒上来的茶叶芽头已经达到试采要求。我们现在已经开采的这个两种茶园，有600多亩，主要有乌牛爪、龙井43、龙井长叶，还有安吉白茶，泽龙113，这是优良品种。因为昼夜温差比较大，生长是比较缓慢，所以呢，新绿的茶叶总是在质量和产量上都不会少之往年。在苏州吴江，部分地产碧螺春也开始采摘。采茶工呢，现在采茶工都要6点钟到山上采了，采好以后呢，这下午再捡茶叶，晚上炒茶叶的。这个好茶叶一定要抢时间的，你假如天气一热，茶叶冒出来，一大了就要不好了。碧螺春的采摘有很多注意事项，一是摘得早，二是采得嫩，三是捡得净，在炒制的时候还另有门道。高温把它杀青、杀熟透了，它就不会断了嘛。就质地会韧性会好一点。对，你到第二步出条的时候，你手要轻一点，然后到最后成型的时候，你的手要更轻了。炒茶师傅赤手不停翻炒，杀青、揉捻、搓团显毫、烘干，几道工序一气呵成。40分钟后，满屋飘香的碧螺春茶叶终于出锅。不过，最近上市的碧螺春价格偏高，想要喝价廉物美的新茶，还要再等上一段时间。